Water Botany 2 plus study。这里是厨房，有这个洗衣机、烘炉、电子炉。这里是冰箱，看一下这个。OK。这个是饭厅、客厅，左右2个房间，还有书房、厕所，是厕所 ，common bathroom。这是它的品牌。Hans Grohe 的。我们先去看这个主人房。OK， 这个是主人房。的衣橱，然后这个旁边呢还可以放一些首饰，还有一片镜子。这个主人房厕所。来看阳台，这是阳台。看一下，这个是书房，在这里是普通房。